开机的话，就是说我这边呢有一个旋转按钮，这两个是简易变频器，只要调速度就可以了。其实这里没有什么其他的要设置的。然后呢，就是说你现在你要是开机的话，试机的话，就是把这个插头。插头插上插排就可以了，插上插排了以后，然后这边就通上电了。通上电以后，然后这个一旋，这个旋钮一开关，旋一旋就开始启动了，机器就整个就启动起来了，就这么简单。没有什么其他的东西了。